开出来哈。从来都没有这么多人陪伴我过。阵仗大到连总统都惊讶，在地立委嘉义县长还有副院长郑文灿南下陪同到嘉义埔子参拜，行程满档，上午才慰劳国军，下午还要特别走一趟，难不成和这地点有关？我饲养的时阵来借听啊听啊，这个广场里面生迄两粒就塞啦。被视作2024国民党总统热门人选的新北市长侯友宜就是嘉义埔子人，配天宫更是他从小到大祭祀庙宇，就连2018年当选市长后还特别回庙还愿。那我们的总统的这个提名人赖清德副总统，那么就任以后也积极的能够符合社会大众的期待，更重要是能够展现一个领导者的这样的魅力，我想这个是很明显的差别。说是没政治考量，但冷不防还是酸了侯市长一下，绿营再加码，准备可能要选总统了，所有的这些行政中立完全抛到脑后。说的就是这张照片，侯友宜首开立委协调第一枪，让新北第一选区议员陈伟杰不选了，只是被抓包是在新北市府内谈，绿营质疑公私不分。我们常常有机会碰在一块，尤其关心中央跟地方合作，像那一天也谈到淡北道路。媒体乔廷明只说约商北海岸议题，即便侯友宜不松口，2024绿营从上到下，看来瞄准对象很明确。TVBS 纪建亨、吴奎、李宗恒台北嘉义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